看着红薯结的大不大，俺妈是见缝插针，月地边种了一圈，收了两圈半了，还有的继续开始收。幸亏你看长多大，这长得真喜欢人。你不要长得比我大，那长不这个成年树可是人幸福。你看都长崩了，这是西瓜红品种，都长这么大。越是那软豆腐它越长得大，对对对，夹出丰盛，对。今天咱家也不等我了，你看看这红薯一拉回家，秋收算是结束了，收了，地里没人事儿，都收回来了，这就是畅忙地行。听说这一天红薯天来了，拿不出门，人屋里那好的就给那妈弄了，我不得说。他种的有啊，他那沟边儿也种了点白红薯。你那咱那些红的，就是红火不得弄的。红啊，红火给他施点，小孩也好吃。今儿来的到那边儿给，都用那好的料弄给他种了，不得说。哎呀，那就要拿像我这么帅。好的拿过去那多有面儿啊，那样都给你了，都得一下给他拉去了，都是给写好好走了。哪一个布袋都脱了，哪那些布袋啊妈，你看你老公，你看你妈多少事不摸这这些嘞，你看你弄还不弄那好东西，这不珠贵的东西洗得烂便宜净浪费我的油钱，都是出去不管烂好看，只要想起来有，再不过那东西想不起来就拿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到手都发不动了。你开玩笑呢？糖菜包。让我弄一个。你放着让我弄吧。呀，走吧。这趁早。来，妈，解开。接着我，接着我还行。拿来红薯，哎，吃着红薯，哎，太着了，你看俺妈净弄那个了，不搁那干了都弄，咋了？红薯都好种红薯了，今天红薯稀罕着的，可贵呀，这是。刚下来。嗯，姨害了我急眼的哈，姨他说这过来了十几块，俺去捞去了都懵了，也不知道怎么办了。到底都是谁？不知道。看那个帅，真帅还是丑？我这看着那带了两布袋红了都，带一布袋都脱了，我也不好吃红薯。要能吃完，我是好喝面条。你好吃面条，不能光给你整点面条，一天三遍吃面条。哎，跟你妈呀，都这样，我们养咱弄来那些。弄来点都跑了剩菜了，吃不惯哟，种的多，收了两圈半，快三圈儿，那还不够长啊。这西瓜红吃了就能看到人了，西瓜红吃了煮稀饭烧稀饭的，你看我这多吃，我好吃不行。我长个，乐意我吃吃就该。这些吃得劲，这些人多呀，都是蒸的啊，捞的。那姐姐咱自己弄一锅。对。诺诺，吃红薯吧，再吃大红薯。我买的有那牛头肉啊，几个。走，漂亮片儿。等会儿小妞儿你俩。要妹的。我去点点酒。哎，你也没点酒来了。走，给恁女婿说说。吃馍了，吃馍不吃馍了都。